天我们的节目要去拜访的嘉宾是美国前白宫高级官员 General Spalding 史帕丁准将，他曾经出任过美国白宫国家安全委员会战略规划的高级主任。特朗普总统上任后出台的首份国家安全战略报告，正是由史帕丁准将领导的团队完成的。这份国安报告被普遍认为是美国对华战略转移的重要标志。史帕丁准将告诉我，美中关系非常敏感而且重要，作为一名政府官员，他的回答必须是逐字逐句严谨准确。史帕丁准将是一位中国通，他希望我们的采访呢用中文进行。好，接下来就让我们一起去听一听史帕丁准将的观点。史帕丁准将在美国空军服役26年，现任美国五角大楼空军副参谋长特别助理。2017年5月至2018年1月期间，史帕丁准将曾经出任美国白宫国家安全委员会战略规划高级主任。2017年年底出台的特朗普政府首份国家安全战略报告，正是由史帕丁准将领导的团队完成的。与之前的奥巴马政府把中国称为战略伙伴不同，这份长达67页的国安报告把中国称为战略竞争者，凸显了特朗普政府基于美国优先的大主题在对外战略，尤其是对华战略上有了新的反思和调整意图。能不能首先跟我们介绍一下，就是这样一份国安报告是由一个什么样的团队，经过一个什么样的过程做出这样一份报告的呢？国家安全战略报告是联邦政府内多个部门合作的成果。该文件的基调是与国家安全委员会工作人员协商后定出的。所以如果要给中国观众解释这个美国国安报告的话，您觉得中国的观众必须要了解这个报告中的哪些精华呢？ Simply put, the premise behind the national security strategy is that competition in the 21st century is less about military and more about information and economics. We found that international institutions were no longer supporting U.S. interests or democratic principles. In order to return to the principles that underpin the post-World War II international order, we had to change. This is because after the end of the Cold War, democratic principles and free market principles became disconnected, and globalization became just about opening up national financial, trade, investment, immigration, and investment flow, while restricting the free flow of democratic principles. This allowed authoritarianism or totalitarianism to appropriate globalization and the internet to spread illiberal values globally. 这份报告是特朗普总统上任后的首份国安报告，在战略上就是对中国做出了一个什么样的定位？为什么会做出这样的定位的呢？特朗普总统的国家安全战略非常重要，因为他首次指出21世纪竞争与以前完全不同，集中在信息与经济上。It is about ones and zeros and dollars and cents。那这份国安报告也指出，就是数十年来美国对中国的政策是基于支持中国的和平崛起，并且可以整合到二战后建立的这个国际秩序当中来。但是这么多年来似乎是事与愿违，中国它是希望用自己的这个中国模式来影响世界。 The Chinese Communist Party looks at strategy differently from the West. 他看到了利用全球化和互联网来恢复大国地位并在全球传播非自由原则的机会，这种做法成本的效益高，风险少，也能保证中国的高就业率。那很多分析人士指出，就是这份报告意味着美国的对华战略已经从这个接触转向遏制。您是怎么看待这样一种说法？这一转型意味着什么呢？我认为遏制不是正确的定位，我会用脱钩的说法。这也为着美国必须承认中共试图利用我们国家的开放性来对付我们。您说那个脱钩就是 delinking 是吧？为什么 why？ 因为我们应该认为
我们的开赴性的国家是一个 weakness， 是一个弱点。弱点，对。那之前的美国的这个对华战略政策的失误在哪里？然后造成了什么样的后果呢？我们的错误在于我们搞过于傲慢，相信我们能改变中共。从70年代，我们觉得我们能改变中共。We must realize they have a political ideology that cannot be changed. 从什么时候美国开始意识到，其实中共是不能够改变的？特朗普总统的，就是从特朗普总统才开始意识到。我看到40多年的，美国政策，我们总是让中国什么都做，我们 never push back。美国具体又会从哪些方面实现这样一个战略转型来制衡中国呢？四个方面：回归民主原则，有组织的地区竞争，认识到我们的开放社会有脆弱，增强美国国力，投资于基础设施、教育和研发，打造与志同道合的国家的经济和安全关系。那作为一位军事战略专家，您对中国的军力有一个什么样的观察呢？ The CCP is very smart. It's developed a clever and inexpensive method to defeat our highly sophisticated military. It is also spending much less, which allows them to spend on infrastructure, education, and research and development, which enables economic growth. 我们可以从他们的策略中学到很多东西。那您刚才提到就是他的军事开支也小得多，那我们看到就是目前中国这个军费总的预算是美国的三分之一，所以您觉得他目前的这个军事发展足以挑战美国吗？但是 purchasing power parity is much higher in China. They have developed a very capable military, but that is not really the point. War would be terrible for the world, and you cannot guarantee that once war starts,Nuclear weapons won't be used. Therefore, the military should exist only as a deterrent. In the globalized world, competition comes through other means. Of course, this does not mean the CCP won't use its military to bully its neighbors. 那对于中国的军事扩张，其实可能很多中国人会说，就是每个国家都有自己的这个利益嘛。那您也提到过，就是中国也是在维护自己的国家利益。但是您说中国追求的目的和美国是不尽相同的。那在您看来，中国跟美国追求的目的最大的不同在哪里呢？中共认为政府必须控制人民，在美国我们认为人民必须控制政府。特朗普政府的首份国家安全战略报告还指出，中国试图取代美国在印太地区的地位，想要扩张国企为驱动力的经济模式，并在对其有利的情况下重塑区域秩序。那份国安报告也提到，就是中国也想要取代美国在印太地区的地位。那特朗普总统的这个印太战略有没有采取一些什么措施来应对中国？然后他跟之前这个奥巴马政府相比有什么不同呢？建立新的共识，确保经济、军事和政治之间的一致性，推进自由民主价值观。刚才你也提到，就是目前这个中国跟美国的这个竞争已经不是军事方面的竞争，而是更多别的方面的竞争。那我们注意到，就是目前大家非常关注的就是中美双方正在进行贸易战。有分析说，这个贸易战会令中国在南海和台湾问题上放弃原来的强硬态度。您的观察呢？中共不会改变。您觉得中共不会改变？不可能。即使贸易战压他们，你也觉得不会改变？不会。因为是他们的原则。在您看来，这个美国跟中国在亚洲地区出现武力冲突的可能性有多大？今天的可能性就不比昨天高，但我相信核武器将让冷静的头脑占上风。
中国通信设备巨头华为公司因其首席财务官孟晚舟一案引发全球关注。随着 5G， 也就是第五代移动通讯技术即将在全球铺开，外界对企图主导 5G 市场的华为公司所带来的安全隐患深感忧虑。史帕丁准将更是极力主张应该由美国政府来主导美国 5G 技术发展，以确保美国高科技技术建设不被中国干扰。您为什么认为美国政府必须主导这个 5G 的移动通讯技术的发展呢？We must rectify the fundamental flaw in the internet. We must instantiate democratic principles into the underlying technology. The internet must reflect the values which enables a free society: rule of law, individual liberty, private property, sovereignty. We must do this during the transition to 5G. Otherwise, our cities can be weaponized against us. More importantly, if the CCP can control the global internet backbone, then it can more easily enable the spread of illiberal norms. If China builds everything,then we are beholden to how China builds our things. 美国是否有足够的资源和技术去应对未来与中国的这个网络战争呢？ Yeah, 是的，如果我们正确构建这个网络。史帕丁准将认为，中国在网络信息战上投入的人力和资源，在范围、规模等方面已经超越了世界上任何一个国家。一旦中国政府控制全球互联网主干，获得话语权，那么他们就会肆意传播有悖于普世价值的理念，这是美国应该警惕的。有一些中国的民众认为，就是美国目前的对华政策是因为美国不希望看到中国的崛起，以巩固美国在世界的这个霸权地位。我不知道您对这样一种说法有什么样的回应呢？那怎么解释40多年来我们的官方政策呢？可不可以给我们详细的说，就是您觉得这40多年美国的官方政策一直是在支持中国是吧？ Help China grow. That's what we've, that's been our policy. To strengthen China, to help China grow. 我热爱中国，人民，我热爱中国。我只相信中共的模式对我们的民主不利。美国目前对华的这个战略会对中国内部的政治产生什么样的影响呢？The CCP must determine what it values more, socialism with Chinese characteristics or a beautiful relationship with the American people. Under the current construct, it cannot have both. 那您对美中关系未来的走向有什么样的观察？您觉得这个美中关系新的平衡点在哪里呢？一个保障排不上，我们随时准备好了对话。It takes two to tango. We are always ready to dance.热爱中国文化的史帕丁准将曾经担任过美国驻中国大使馆的武官。他说，他热爱中国人民和中国当地民众也有着非常友好的交往。但是，面对中国政府，史帕丁准将是美国重要的鹰派力量之一。At the end of the Constitutional Convention, Benjamin Franklin was asked, "What kind of government have you given us?" He replied, "A republic, if you can keep it." He meant that he would have to work to preserve it. I pray we are up to the task.所以您觉得就是美国现在做的是要努力保护这个共和国吗？对，我们必须努力保护这个共和国。史帕丁准将告诉我，近年来中国当局的所作所为对美国的自由民主造成了极大的危害，而美国政府已经意识到了这一点。他相信美国目前的对华政策将会继续下去，并不会因为未来有可能出现的总统更替而改变。